少爷的画总是冷冷的。闭嘴，不懂画，别瞎说。我还是喜欢看人物画。少爷，您教我画画吧。这以前打着骂着都不学，今天哪根筋短路了，想学画画吧。以前你老教人画静物、画素描。 画的人心里郁闷。哎，如果你教我画这个，我马上学。印象派？不，野兽派。<笑>小子，快说，找我有什么事儿？别耽误我作画。什么都瞒不过你的法眼。 少爷，你常去云海美术馆，你看看这个画板，是不是他们常用的？哦，我倒是有一个云海美术馆赠送的画板，我拿给你看一下。你这个是从哪儿来的？ 从闸北三泉山附近捡来的。我想起来了，前一段时间云海美术社有一批学员去闸北写生，后来莫名其妙的失踪了，到现在了无音讯。怎么？你知道他们的去向？不好说。凶多吉少。我会派人把你送到陆军医院，到了门口你就见机行事。 这把枪里面装的是空包弹，你可以假装越狱。据罗阿珍交代，陆军医院的锅炉房有你的内应，你打上看守后，朝锅炉房的方向撤退，明白吗？明白。还有，一旦要是跟方志同或者是你的组织联系上，马上通知我。记住，521这个号码，24小时有人接听。是。你们给我记住。 一定要装的像模像样，还击到位。给他们挂点彩也无所谓。清楚了吗？是，祖宗，祖宗，去吧。最近怎么样啊？还是一个人吗？有没有女朋友啊？算是有吧。这叫什么话？实话啊。 前一段时间，我看到了明堂，他说你攀上了梧桐树，要娶凤凰了。开玩笑的了，凤凰看到我这个斑鸠，还不一脚把我给踹下来。我呢，就指望娶个喜鹊。那什么时候把你的喜鹊带过来给我看一看呢？哎呦，一不留神，我的喜鹊跑到这儿来了。 这是你家的喜鹊，啊？据我所知，他的未婚夫可是甄姬队的人啊。男未婚，女未嫁，而且婚姻需要我们争取，坐着等是等不来的。哼，你显摆什么呀？啊？你能不能再沉稳一些？啊？你看你，一进家门。 就穷显摆，无非是想告诉我们你离开荣家有多大的变化。嗯，越显摆越没变。本质永恒不变，这是您教我的。有的时候我就在想啊，这画中人到底有没有魂魄？ 一定有的，他们的魂魄是画家给的，他们的灵魂都是画家的心血。你把这幅油画送来，预示着你某项神秘的研究结束了，是吗？嗯，告一段落。那你接下来是怎么打算的？
稳扎稳打，揭开隐藏在天真面具下的真实情感。你说的是情感，而不是秘密。秘密隐藏的再久，终究还是可以揭穿的，但人心则不然。就像大少奶奶一样，不管别人怎么想，我总觉得她是活着的。小蝶，小蝶，小蝶，你怎么了？小蝶，小蝶，去把你家的喜鹊拿走。爱他，你就要好好的去珍惜他。有的时候，正如你所说，你明明知道他就在那里，可你却一动都动不了。少爷，啊，老爷和太太呢？都在休息呢。雅舒小姐来了，一直在您房间等着您呢。好啊。回来了，你应该盖上毯子，不然会受寒。那你怎么不知道给我盖一下呀？算了，不是发自内心的，再补也是一样的。雅舒啊，其实我，你有没有觉得我们之间并不合适？其实我们跟兄妹一样。跟兄妹不一样，你忘了，我们从五岁的时候就有婚约，从那个时候我就知道，这辈子我要嫁的人是你，你要娶的人是我。过去的事何必再提呢？我只想给你一个自由而已。自由？你觉得你能给我自由吗？当然。那些所谓的婚约，只是一种礼教的束缚。那你以前怎么不说？你忍了这种束缚20年了。如果你今天想跟我分手的话，你得给我一个理由。一个说得出口的理由。雅舒，你别激动。我能不激动吗？我就不明白了，难道我天生是一个木偶吗？你们想用的时候就用，不想用的时候就扔开了吗？我得先给你一个安全保障。我不想让你成为某些人的天然屏障。我不想面对敌人开枪的时候，有人拿枪指着你的头说，放下武器。我不想被人威胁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不想带着终身的亏欠面对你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我的家不适合你。那你还不如说，是你根本就不想在这个家庭给我一个合适的位置。你要的是我，还是我家里的位置？对于一个女人来说，家庭很重要，没有比这个再重要的了。阿慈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你忘了吗？我们从小就在一起，我们两个有最美好的往事，
有最美好的回忆。我们两个熟悉的不能再熟悉，在一起根本不需要任何的掩饰，我身体里藏的都是对你的感情。这感情不是爱情。对，就像这样，你从来都没有给过我，你怎么知道这不是爱情？我不管，今天我不能跟你分开，绝对不可以，不然我没有办法面对。面对什么？面对失败，败得一败涂地。我所深爱的人，我不能给予；我不爱的人，我偏要向他索取。我把我的爱切割成碎片的时候，也割破了我的心。阿次唯一的念头，就是不能让雅叔继续出入杨家。杨家潜藏了太多的秘密。我送你回家。我不走。我送你回家。我不走。你不走，我扛你走。阿次，你忘了吗？你在三泉山是怎么答应我的？你答应过我，这辈子无论发生任何的事情，你都不会离开我。这二十年来，你第一次承认你是喜欢我的。你说你会为我承担，承担我的一切。还有，你在我父母坟前起誓，你说你会对我好，会一辈子对我好。你还说，你怕失去我。你要用你的心来温暖我的寂寞。别说了。我要说，我要让你知道，这是我的命，也是你的命。别说了，你不要再说了。你已经伤到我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到今天才明白，我为什么会失去你。你不要我了。装的还挺像的，军伟，快起来！军伟，军伟，啊，军伟，等等啊！李庆龙，让开！阿次，父亲，雅叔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发点小脾气。你先送雅叔，待会儿我跟你说话。好，我马上回来。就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，反正是要走了，早走晚走都是走，
你也眼不见心不烦了。这什么话呀？你放心吧，我不会去死的。我就是要死，我也会和我心爱的男人一起去死。你心里面的苦衷太多了，实在是不应该。其实你爱的根本不是我，那只是20年前那个小男孩的承诺，那个5岁的杨木刺，根本就不是我。师傅走。学着放手，放开手，你才能想明白你需要什么。我何尝不想放开手？我背负的枷锁，你看不到；我的身份，你一无所知。我是你的敌人，却要装作你的恋人。第一个想放开手的人，就是我。我安排了一次逃亡行动，让苏长庆在陆军医院成功逃脱追捕。为了让他回归组织，重获信任，我花了一点小代价。我在他的枪里装的不是空包弹，而是真正的子弹。到时候押解几个兄弟或有伤亡，戏就做足了。你安排的不是逃亡行动，而是彻头彻尾的清除行动。阿成，你进来。处座。李组长，请你解释一下。我已经跟处座解释过了，为了让共党相信这个小共党成功逃脱，就只有假戏真做。许巍死了，组座。那是他运气不好。运气不好？你找不到线索查清内鬼，就想干脆把所有嫌疑人都杀了。小丁已经被你杀了，你又想顺理成章地清除阿成和许巍，滥杀无辜李青红，你太过分了。你说的对，我就是要清除一切可疑的人，保持我们内部的高度纯洁。委员长为此早有训令，宁可错杀1000，也不放过一个。我并无私念。并无私念？你怎么不派杨木刺去？他也是嫌疑人之一，你怎么不把他也给杀了？你怕了？你怕阿刺不但没有死，回过头来一枪结果了你，还是你对他私怀爱慕，存私枉法？你好了，李组长的手段确实狠毒了一些，不过他心系党国，我可以理解。他是想利用这次行动清除隐患。不过李组长，你的这种蹩脚的做法，我希望你到此为止。从现在起，我不希望任何人用任何手段伤害到阿成和杨木刺。每一行都有自己的生存法则，破坏规矩无疑是引火烧身。老板，这是韩局刚刚派人送过来的文件，你看看。何氏夫妇遭遇车祸，不幸英年早逝，因膝下无有儿女，按照死者生前遗愿，将所有财产捐赠给教会孤儿院。闸北三泉山失踪案。他父母的坟就在那附近。不对，何氏夫妇没有孩子。雅叔是鬼魅附体，还是？
20多年了，墓碑如新，那都是新的。刘阿四，备车。阿四，哎，带上武器，还有铁锹。你要去哪儿啊？闸北三泉山。带铁锹做什么？挖坟。挖。我想知道你到底有什么打算呢？嗯，什么打算？我记得我跟你提起过啊，我希望你，我建议你带雅叔出国定居去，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我暂时不想跟雅叔在一起。那也行，你一个人去。目前在我心目中，他还是一个最明智的选择。你可以到一个新的国度里面，一个新的环境里面重新生活去。爸，嗯，有人说，我其实还有一个叔叔，叫杨宇桦。是那个造谣生事的荣初告诉你的。他说谎吗？他没有说谎。你确实有一个叔叔叫杨宇桦。他在哪里？你在审问我？不是，我只是好奇。好奇心会害死人呢。你是有一个叔叔，在那次大火里面跟你哥哥一块遇难了，20多年的往事，太容易让人翻来翻去的替他做文章。嗯，你为什么从来没有跟我提起过？我没有跟你提起过的事情太多了，因为这20年来我无时无刻的不在保护你，我极尽所能的在替你遮风挡雨，你没有我，你早死了。我真不知道你哪一句是真的。我爱你是真的。轻点儿。你看你这身伤，这帮兔崽子下手也太狠了。轻点儿，轻点儿。我要找老方。小兄弟，你先好好养伤，其他的先不要想，我一定替你找到他啊。行。我。要是挖错了怎么办？那就填回去。啊，快！铁主保佑，亚叔，如果是坟里果真和你一样，内心空白，我就……老板，有了。是什么？一群学生。结束了。
小姐，杨少爷一大早送玫瑰花来了，还有卡片，你看看。东方饭店302，阿次。夫人交代了，只要是杨少爷约您出去的，您是一定要去的。夫人不希望。你要是想活命就给我闭嘴，我要是想杀你也不用告诉夫人。是。滚。是。我用我的爱买了你的心。你是大日本天皇的神圣武器，不要忘了你的使命，奉献你的热血，换取雷霆震天。我不明白，为什么一定让我跟阿次？我让你和阿次鱼水合欢之后再嫁给阿初。我没有那么大的能量，我爱阿初。你没有资格爱任何人，事实上你根本就不存在，你就是一个借尸还魂的鬼魅。千万别忘了自己是谁，把从前属于自己的武士的魂重新找回来。好了，出去吧。老板，你为什么要装扮成杨先生呢？我要知道雅叔面对阿次会讲什么。那也没必要穿军装吧，给自己壮壮胆儿呗。雅叔小姐可能马上就到了，我先出去了，去吧。请进。阿次，雅叔，昨晚没睡好。你昨天那样伤人，谁能睡好啊？我原以为……你原以为我会继续跟你使小性子不来见你，是吧？你放心吧，我可没那个胆量。我怕万一你不要我，下辈子我靠谁去？我会不要你吗？那你昨天说让我放手是什么意思？我相信你会懂。我知道你为什么叫我来。你的黑眼圈告诉我，你也想了一夜。阿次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成为你的累赘。如果有一天有人用枪指着我的头威胁你，你就一枪打死我。我不想有人为了这段感情受到伤害。我知道你对从前我的任性，我的所作所为还耿耿于怀，但是这20年来的感情，如果你轻言放弃的话，那才是对我最大的伤害。阿次，我会爱你的，我也会好好的对你。
不会再有任何人让我们分开。阿初呢？阿初是你的幻影，我爱的人是你。真心话。你为什么这么问我？你不信任我？我以为对自己所爱的女人了如指掌，其实我对你一无所知。这种折磨，这种滋味，你尝过吗？寒心的疲惫足以摧毁爱情的长城。阿慈，我是想弥补我的过错。爱不因怀疑而停止，不因困难而退缩，只有死亡才能让爱消失。阿慈，我身不由己，所以你应该珍惜我的第一次，不是吗？这样子呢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你太残忍了。我本想是猜忌掩埋了信任，所以我对你心慈手软，我替你找各种各样的借口来替你转换，我等着你良心发现的那一天，我等着真情回归的时刻。可是我发现我做错了，有些事情是不能坐等的，我也不堪再等。放开我，我被你看穿了，我是一个两面三刀的女人，我不是你的所爱，你放开我，放开我。你不是一个两面三刀的女人，你是一个被复制的傀儡，一个可怜虫，你是一个不知道过去没有未来根本不存在的鬼魅。放开我，放开我。你知不知道你为什么每次面对阿慈就失去了正确的判断力？因为你心虚，你每次想要靠近他，你都先必须把自己的心藏起来，你唯恐他察觉你的意图，你的秘密。所以你每次走近他，你首先想到的是隐秘自己，你想取悦他，得到他，打击他，你想彻彻底底毁了他的兄弟情，你疏忽了分辨真伪，戏就演砸了。你不是第一次扮演他了，对吧？
是个魔鬼，你把我剥得干干净净，让我在你面前丧失尊严，体无完肤。我不是魔鬼，你也不是天使，就算我是你心目中的魔鬼，我也是头脑清明的魔鬼。你杀了我吧，你杀了我吧。我会的。我不舍得让你死，你怎么舍得我？你对我做了什么？我在唤醒你的记忆。你以为我失忆了吗？我确定你曾经失忆。你别浪费我们彼此时间，趁我现在还不想伤害你。你没有五岁前的任何记忆。我说对了吧？你对自己童年的记忆知之甚少，但是你对青少年残酷训练的记忆精准到了分分秒秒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因为今天是我引领你进入人生旅行的第一天。你看见大海了吗？海浪掀天，无边无际，你就像一叶孤舟，行驶漂泊在茫茫大海中，到处都是暗礁、漩涡，冥冥中决定了你的沉浮，你的命运。想抓住什么，但你危在旦夕。那就是我的生命之舟。他正驶向何处？未定之天。他仿佛洞悉了一切，我无法抗拒。他对你做了什么？我有一项重要的任务。什么任务？做真实，做调查。你情愿？你的所作所为和你说的并不相符，是不是因为你动了真感情？我无法控制。对阿次，阿次他很无辜。阿初呢？阿初，他是我在这个世界上唯一付出真心的人，在他面前，我没有戴面具，我没有装。每个人
生存在这个世界上，或多或少的时间里都戴着面具，时间久了就忘了自己是谁。这不是罪，最多只是个错。我犯了不该犯的错，我犯了不该犯的错。进展到什么程度了？计划到了最后阶段，缺少核心技术，雷霆需要迷药。你杀过人？杀过。什么人？不记得了，不记得了，我不记得了，我不记得。雅叔，我不记得。罪恶需要面对，你无法逃避良心的谴责，必须面对。纵然是死，也要死得明白。你到底从哪儿来？你的根在何处？我有责任把迷路的你给找回来。你也要努力寻找你回家的路。不是吗？